前这个漏水点它是不断的渗水出来，现在已经完全停止渗水，我们的压力值也已经保持稳定的压力。今天带大家透过影像来了解一下我们水管补漏的整个流程。我们先看一下之前的水电师傅他为了抓漏而打的一些洞，他墙壁上打了很多的这个小的洞，为了找出这个漏水点，可是还是没有办法准确的找到漏水的管子破掉的地方，所以屋主请我们亚瑞水管灌注来施工。看完漏水点之后，我们开始装设机器，做一个简单的测漏。我们的机器呢，它只需要一个人就可以操作，并不需要2个师傅，因为我们都有遥控的功能，而且我们有电子的压力保护。这个机器它会自动抽取这个药剂，自动加压，自动填补，自动停止，所以它不会错误的操作，它有防呆的装置。我们关闭所有的热水的阀门，确保等一下的加压是保压测试是准确的。我们开始启动灌注的一个功能。我们灌注的药剂呢，我们会让它在每一个水龙头都有出来，确保它是有经过漏水点的。我们可以用遥控的功能开启机器自动抽液，让它做一个填补。我们多余的药剂呢，我们可以回收的再使用。当我们把每一支水管都加满这个药剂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再来做这个加压的动作，正式的加压填补。我们的设备呢，它有电子的测压，当它压力值到达我们设定的压力，它会自动停止，并不需要人为的操作。我们开始做一个加压填补补漏的动作。当它补漏完成之后呢，它的压力值会维持在一个稳定的压力，而且我们会去观察漏水点的漏水状态是不是还会再漏水。之前这个漏水点它是不断的渗水出来，现在已经完全停止渗水，我们的压力值也已经保持稳定的压力。修补完成之后，我们开始做一个排放到全部的水龙头都变成清水，整个施工流程就已经完成了。如果各位还有什么疑问，欢迎来电亚瑞水管补漏训练中心。谢谢大家。